要继续啊！从头开始，对我来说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，所以我才更要证明我自己也可以做到。我也要重新开始。 我要开一个公司，拍自己喜欢的电影。我怎么在这儿啊？你睡着了？啊？又是梦啊？哎，那不是你吗？我现在真是…… 越来越会梦了、啊，都能梦到戏中戏了。想进去看吗？去哪儿、啊？哇，好真实啊！ 以后如果我们看电影都这么真实就好了。哎，快！哎，他们看不到我们、哎。他们是故事里的人物，我们只是旁观者，当然看不到我们。哦，哎，你不是说你在里面吗？你在哪儿？ 真的是你哎！你出来吧，我知道你在这儿。听说你要离开了，还会回来吗？ 赵王伐楚个汉，你当真要去吗？是王令，不可不为。不蓉啊，随风，此战必胜。但愿我归来，你还在此。白衣翩翩，惊艳梦中，渡过时光。 就别千年，如故重逢岁月无恙，芙蓉随风，本应天涯。等我归来，我必随你离去。风雨跌宕，只想给你晴朗。前路漫漫。 回落去任愣着干嘛？只要你你我只想在心上好浪漫呀、啊！ 所以才不就就这样啊？那你觉得应该怎样？你说都花这么大的价钱搭这么好的景了，这个时候就应该冲上去抱住他，然后亲他。为爱不能隐藏。 你干嘛？这可是在老娘的梦里，凭什么总是你撩我？反正是做梦，便宜怎么能都让你占了？为何要这样看着我？ 莫非他察觉到了什么？怎么样，小东西，要不要继续啊？ 危险，希姐。